哪一个法律哪一条告诉你说可以给这些容积奖励？议座报告，像这种容积奖励只是给予他。2021年苗博雅质询柯文哲及金华城容积率大有问题，当时站在柯文哲身旁时任都发局长黄义平急着抢答，原来背后暗藏玄机。你在威晶集团下面的中华工程的董事长办公室担任过特助，对不对？是。在公文体系里面，你为什么觉得你不需要回避？我应该是比较没有。面对质疑，黄一平欲言又止。原来他在2020年8月到2021年1月，曾经担任威晶集团旗下中华工程董事长朱慧兰特助，同年2月又到柯师傅担任都发局长。而在柯文哲任内，中华工程又标下北捷新义线东延段 CR580C 区段工程、内湖河滨高中基地公共住宅统包工程，以及现在被列为柯文哲五大弊案中的万华渔果市场改建工程，真的是会让人家觉得这是瓜田底下。那我觉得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问题，大家会觉得说，那这一位黄一平会不会是门神，或是帮忙疏通？议员质疑黄一平是不是有帮威晶集团疏通，因为他担任都发局长后就出现方案四，自创20%奖励给金华城。对此，黄一平澄清，均未参与金华城案都市计划变更程序相关讨论与决策。不过，公务员到私人企业上班有旋转门条款，而黄一平在中工担任要职后回到市府上班，难道无法可管？其实目前在法律上是没有这样的反向的旋转门的规定哦。这部分确实是这个关于公务员旋转门条款的灰色地带。律师坦言，私人企业任职后进到公务系统，确实存有灰色地带。虽然黄一平强调没有介入金华城案，但背后真相难免起人疑窦。三立新闻黄正杰、王一德台北报道。